最近不少人都很满头都是疑惑啊，因为台海形势到底安不安全呢？我们的国防部长邱国正说，哎呀，两岸已经濒临动武了，我担忧到都已经睡不好觉了，哇，真的是很看起来很严重哎。结果呢，我们的国安局长蔡明彦却说，哦，没有没有啊，没有情资显示两岸的情势升温的迹象哦。那你问老百姓到底应该相信谁啊？你们两个人讲的根本南辕北辙嘛。好，我们看到 CNN 知名的主持人扎卡利亚，他在一个这个访谈的节目当中呢，他就这么说，他说世界最危险的地方只会变得更危险呢，所以我们已经比最危险又升级变成了更危险了。他说台湾是美中关系的核心啊，没有挑衅的空间，如果处理失当的话，那冲突演变成战争，全世界将会遭受到这个灾难性的后果啊。好，甚至是拜登总统也说美国要直接加码军援台湾31亿元呢，如果没有变得更紧张，为什么要加码军援呢？美金很好用，干嘛要送给台湾？不是很奇怪吗？好，邱国正部长说，任何人呢都可以说两岸的情势不紧张，唯独只有国军不行。军人呢判断敌情是在做最坏的打算，国军也不因为专家的论述，哎呦，听风就是雨。我们要做侦控，要研判之后才会做出决定。好，事实上我们也看到最近对岸真的是动作频频，包括大陆的渔船被发现已经直接进入到我们领海的6海里了，6海里不够近吗？按照海巡的标准，不是应该要去扣船了吗？结果连驱离都没有，怎么一回事啊？海巡署的这个解释让大家看了，简直是不敢相信啊！他说，因为当天的海浪8级啊，最高阵风有10级啊，超过我们巡防顶的耐浪级数，我们就不出勤了。哎呀，也用雷达监控一下就好了。这个是海巡署说的，所以风浪太大就不用去了。原来是这样子吗？好，前立委郭正亮就说啊，哎，不是我们最近才办了这个4000吨的云林号下水典礼吗？那人家500吨的渔船算什么呢？我以为海巡署会说，哎呀，没有啊，这张照片是人工合成的啦。结果海巡竟然是说，哦，真的有这回事，可是我们没出去耶，这不是太可怕了吗？好，现在也传出说，大陆的轻渔船直接进入到我们金门的禁限制水域来作业了，而且是直接怎么样，根本就是从大胆跟二胆的中间开过去嘛。好，陈玉珍委员就问了，哎，陆船到底能不能够进入到我们的禁限制水域啊？陈建仁就说不可以哦。我们的管碧玲海委会主委也说，根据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是不可以进入的。但陈玉珍就问了，可是你看哦，交通部在104年不是公告允许运送客货轮经过金门的禁限制水域进入厦门港吗？你不是自己有这样公告的规定吗？好，这个时候陆委会的邱泰山主委才说，哦，对了，在这个柳武甸航道啊，双方确实有协议过，所以才会有这份公文嘛。所以你政府到底允不允许陆船进入到禁限制水域，自己推出过哪一些的这个叫做法规，自己都搞不清楚状况吗？还要人家来问你吗？好，如果美国真的不觉得台湾兵凶战危没事，干嘛要加码军事贷款给台湾呢？哦，如果民党觉得我们都是一个快乐天堂，完全没有战争的风险，怎么不去找 CNN 抗议呀？你说台湾是世界不只是最危险的地方，而且还变得更加危险的时候，不是影响到我们中华民国的形象了吗？这样外资谁敢来投资呢？民党不是最喜欢打假消息吗？那怎么不赶快去跟 CNN 抗议来追究一下呢？立委怎么看？我看最近有这个美国媒体访问当时小布希的前官员呢，那这个他就讲，当时呢小布希的副总统就是一个鹰派钱尼，那钱尼代表的大家都知道是非常强大的这个军工产业，所以呢钱尼跟当时的国防部长就每天跟陈水扁施压，叫陈水扁走台独的红线，挑起两岸的紧张，扩大军备，那就是为了他自己背后的军工产业的利益，瞒着小布希。那小布希这边呢，他因为非常需要国际局势，非常需要中国的配合跟合作，所以呢就一直跟中国保证说绝对不会让陈水扁乱搞，就后来才发现说，哦，原来是他自己的副总统啊。我要说的这个就是说，美国连他同样总统副总统都可以不同调，都可以私底下跑来玩或者是下台湾这一招棋。那今天有没有人想要升高两岸的局势从中获利？当然有，而且非常多，不是只是政治上的获利而已，还有就是真的是 Michael 就是钱啊，就是台币，就是新台币或者就是美金的获利啊。你看这么多人来台湾访问，那些美国是不是背后这些议员啊官员啊都有他们自己在照着的
产业，甚至于自己的家族产业。所以这就是美国嘛，一亿美金有很多吗？一亿美金才30亿台币，也开什么玩笑？30亿台币，所以我们是全世界最危险的地方吗？三十亿美金你还差不多。那这一亿美金是给台湾吗？不是，这一亿美金还是给美国人嘛，就给这些年来反中产业链啊，就美国的这些打着安全国际安全的旗号的军工产业相关的产业，这些多少人获利？所以这一亿美金30亿台币还是进了美国人的口袋啊。那今年是美国的大选年，你看俄乌局势的恶化，你再看以色列跟巴勒斯坦局势如此之恶化，那我们能不能在亚洲这边能够稳定世界的局势，不要跟着乱啊？今天我是觉得这个国防部长非常的莫名其妙，很失职了。两岸局势紧张，我们先讲基本立场，大家都不愿意见到，但是你说有到明天就要打仗要开仗的地步吗？有到你身为一个国防部长，你说你晚上睡不着觉，你也太夸张了吧？啊，你也太夸张了吧？那你还有资格当国防部长吗？今天就算飞弹从你眼前飞过，你都要不眨眼啊！你居然现在告诉我们说，哦、我环路高困没亏，你怎么可能为了这件事情环路高困没亏？你喜环路你无观察，然后走在环路高困没亏吧？你更离谱的是，你还去改第一级的定义。全世界有这样子这种莫名其妙的定义，哪里有航空器到你境内你就要把人家打下来的？更何况你不可能，你也没办法把人家打下来。结果就是什么？结果就是假装没看到啊，就是人家的船来飞机来就说有吗？没有啊，没有啊。你是一个莫名其妙的国防部长嘛？然后你莫名其妙，我昨天不是讲了吗？哪里有？然后出来打脸我们国防部长的是我们的国安局长。哎，这上面够干哈？这上面小回，这上面进户啊？那这个时候三军统帅呢？哎，这两个是你国安团队最核心的成员，两个讲的话完全相反。三军统帅呢？三军统帅没他的事啊，继续神隐啊，准备退休啊。有一个这么荒谬的政府吗？我最后我必须要讲，你因为今夏的局势，所以你升高了两岸的局势，那这个东西会变成我们改变处理今夏事件的态度吗？我们不希望升高，但是你今天不管国际两岸局势怎么样，发生了这个事情，你就应该讲法、讲理、讲情嘛？你是不是应该就事论事、就法论法呢？哦，难怪，难道老共要打过来了，所以我们就通通不顾我们的立场了，都是对方对吗？那难怪老共不打过来了，我们就通通我们对吗？你这是你台湾怎么会变成这样子呢？如果今天我们换一个角度来看好了，如果今天台湾很大，中国很小，哦，难道你遇到事情你就可以这样子胡作非为，你就可以耍流氓吗？因为我们很大，对方很小，所以我们爱怎么样怎么样吗？台湾不是号称是一个文明的民主、法治、自由的一个社会跟国家吗？那你在这个个案上面，你却展现的是一个莫名其妙、进退失据、不讲情、不讲理、不讲法。我觉得真的是前面的处理管碧玲已经糟糕透了，后面还有国防部长跟国安局长出来闹这种笑话，哎，然后呢，现在当总统的跟以后要当总统的神隐闭嘴，好像不干他们的事，这是什么社会啊？这是什么国家啊？对啊，我们看到现在对这个蔡总统来讲，恐怕他现在只想顺利毕业吧。那对赖清德来说，当然他也不希望上任之前就因为两岸紧张，结果呢让民心浮动啊。所以国防部长邱国正讲的话，听在民党的耳朵里面，会不会显得有点刺耳呢？而蔡明彦作为一个学者出身的一个国安局长，他讲的话是不是比较符合民进党从选前以来的主旋律呢？但是邱国正今天就说啊，哎，其实呢，任何人都可以说两岸不紧张，可是他认为就是国军不行，因为呢，军人判
判断敌情，要料敌从宽，而国军也不会因为学者说什么就听风就是雨。好，当然大家都希望可以太平度日嘛，谁希望看到两岸的形势升温呢？可是国防部长、国安局长有可能看到不一样的情资吗？怎么讲出来的话南辕北辙到这样的程度呢？那邱国正今天的说法不就表示透过了监侦过程，他确实觉得有让人感到担心的情况吗？所以邱国正才会说他很担心呢。而过去啊，导弹飞过大家头顶的时候，民党不是选择盖牌吗？是日本人告诉大家的。那按照邱国正的逻辑，民进党对于台海情势到底是不是其实有些状况根本没有对老百姓给交代清楚呢？龙介雄，基本上也不想交代，就是说很多事情确实不需要交代，但是要面对。那当然邱国正的立场我们可以体谅，确实他跟国安局长看到的资料都是一样的，在国安团队拜托哎，这是多么谨慎的一件事情呢。那我讲2022年的2月24日啊，就是俄乌战争开火那一天了。但是在2月23日以前，到2月23日就前一天，泽伦斯基还是讲说乌克兰是很安全的，俄罗斯不会打，就打了，就打了。所以为什么整个惊吓事件我们一直在 hold 住，我们不想下茶停一会的，我们也不想火上浇油，我们为什么在评论的时候都会比较谨慎？因为我们就是在避免擦枪走火。结果海委会主委林家底的人出来打中的哦，好像要把对方拍死，没拍死两个啊，那两个搁放一顿，实在是惨，那两个又起来，有哪要把毒死的款啊，那就对了。这种态度就难怪，我跟你讲，两岸擦枪走火不是不可能发生。那如果你再搞到整个中国大陆的民族主义上来啊，我跟你讲，你想要挡都挡不住哎。所以一个态度，然后一个关怀，你就站在人道嘛，对不？那你每天就说不用怕。我跟你讲，1992年那个时候啊，我们的 GDP 啊，大概就是大陆14亿人了，我们2000万人了，它大概是我们的2倍而已，两倍啊。那我们成长了31年呢、啊，那它现在也它也一样，31年后的今天，它是我们的24倍，你怎么军备竞赛嘛？你拿什么跟他？只要一走入到军备竞赛，我敢讲无底洞啊！你不要再想过这些日子，什么社会福利啦、啊残障补助啦，什么都没啊啦！你到政府到哪里去拿钱？所以美国人啊，你讲好，我给你补助30亿，我以为31亿是美金呢，不是呢。一个美金30亿的代表，我跟你讲，我们跟他买了几千亿的武器，光是退趴就超过这个31亿好几倍，真的啊！李文都啊，讲那是重点呢。他这个是包裹在哪里？包裹在远乌、远以色列跟然后就是那些国会议员有来买物件，他就要。哎，替台湾讲嘛，无你以后我去恁台湾，他还要搁我买嘞。哎，我嘛有啊，可台湾也有在援助的系列里面呐、啊。那你在三个地方，你台湾占多少？所以我认为，我们因为咱是吃美国白吃了大汉的，我们摆脱不了美国啦。坦白讲，我们所有的武器系统，我们所有的，但是我们跟美国做好朋友必要的，不免做白囝。你不用跟您这老爸嘛，对不对？所以你也不要过度期望美国会派兵来，你也不要过度期望日本会。我跟你讲，那个柳泽先生来，伊的讲那讲，你们不要错误解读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安倍讲的不是这个意思嘛。所以为什么两岸的政治人物领导人你要有政治智慧嘛，要谈嘛？我一直鼓励赖清德去谈。蔡英文，我甲讲七档啊，希望伊出去讲。你不喜欢九二共识，那很简单嘛，啊，你就来一个文凭共识嘛。蔡英文跟习近平，你们谈好就好嘛。你不喜欢这个名称可以嘛，对不对？那赖清德上来，你也可以提出一个论述嘛，只要两岸都能接受，那两岸和平相处，不要再给世界添乱。
兵凶战危不是你说的，不是我说的呢，是因为你们不断的升高紧张，升高对视，然后我们要从一般事物来观察有没有升高嘛。好，那你看嘛，一般的执法，一个渔船捕鱼越界，你就把它搞成这样，就所以人家观察，学者在观察你是整个面向，然后从一个事务性的事件里面去看待你这酝酿多年来的两岸的氛围啊，对不对？那你现在连我一直还蛮乐观的，就是说你现在把出国的访问到大陆旅游的这个团六月禁掉嘛，好，那你五月五二零你就要换政府了，你给人家禁到六月以后不能出去，什么意思？但我很乐观，就是说他们愿意给赖清德一个机会。五二零赖清德上来以后，就递出橄榄枝，他继续解放，就开放让台湾人到大陆旅游，这是一个好事，这对两岸就是好事嘛。就你有在想方设法要让两岸更稳定、更和平的走下去，清点那是基台力啊，吼，基台力。真真正正会当递出橄榄枝啊！好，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